所以要求一切智，佛智，佛是圆满的智慧，自然智，不是别人教你，无私智，没有老师教你，开悟的，啊，这就是小悟、大悟、彻悟，啊，这都是属于一切智、佛智、自然智、无私智。慧能大师开悟了，到黄梅去求印证。啊，在黄梅锻炼了8个月，啊，五祖给他讲《金刚经》，讲到应无所住二十七心，他明白了，开悟了。开悟的样子是什么？那就是明心见性。明心见性的样子是什么？他说5句话20个字。啊，何其自信，本自清净。没有想到自信，这就明白了，见到性了。性是怎么样的？本自清净。没有染污，六道众生哪个没有染污？现在六道众生染污到极处了，到极限了。啊，那是妄心阿赖耶的染污，莫那的染污，自信没染污，这个我们要相信，这是真心。真心不染污啊，所以我们活在这个世界要学什么呢？用真心，不要用妄心，就是用清净心，不要用染污心啊，要在境界里去练练功学习，不受外面境界染污，不受外头境界影响。境界是假的，不是真的啊，好的境界等于零，不好的境界也等于零。别人真啊，不要放在心上，这就是不受的干扰啊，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，那是自性般若智慧啊，清清楚楚。不放在心上，就清净。啊，第二句告诉我们：本不生灭，不生不灭。这真的了，自性真的。啊，物质现象有生有灭，人有生老病死，动物也如是，植物有生住异灭，矿物有成住坏空。说明了整个宇宙的一切法，物质现象都是有生有灭的。啊，物质有生灭，阿赖耶的相分，阿赖耶的境界相，不是真的。那第三句说，本自具足，具足什么？具足整个宇宙，具足一切法界。所以整个宇宙一切诸佛刹土无量无边的一切法是自性变现，自性所现的啊，自性什么都没有，能现一切法，所现的这一切法都是生灭法，不是真的啊，自性的本体不是物质环境，也不是精神环境，它没有念头。啊，它什么样子呢？一片光明。所以净土宗教它说"长期光净土"，
华严经上称常寂光，就是大光明藏啊，体是一片光明，在哪里？无时不在，无处不在啊！你要离开体，离开体没有现象，一定要依靠这个体，相才能生啊！但是这个体根本不染，它没有染着，所以它是清净的。虽然现万象，它不染着。那我们要用真心，就从这个地方下手。啊，我们面对着六尘境界，不可以把六尘境界放在心上，这就相应。这个跟自信相应，常常跟自信相应，就有豁然开悟的机会。啊，看什么都放在心上，听到的也放在心上。啊，六根力接触六尘境界，通通放在心上，这个心就染污了，严重染污。啊，不放在心上就对了，那叫真修行呢。所以佛不叫我们到外面求，外头没有东西，自性本自具足，向内求，不向外求。向内求是真的，求到真的，向外全是虚妄。啊，这都不能不知道。啊，能大师第四句，本无动摇。不动，你看这个地球最近这一个月，全世界的地震发多少次？有些地方一个地方一天地震20多次，这从来没有的现象。啊，自性本无动摇，说明说自性本定。为什么要修定？自性本定，所以要修定。定就是真心，定就生智慧，定就消业障，定就超越三界，妙极了。所以84000法门修什么？就是修定了。啊，净宗法门是妙极了，就用一句佛号修定。啊，叫你专注在这个佛号上，除佛号之外，其他的通通都放下。啊，像海鲜老和尚，92年就一句南无阿弥陀佛，他念成功了。啊，他念到什么境界？我们从他一生行医当中就观察，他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，他的境界跟慧能大师平等的。啊，慧能大师从禅入门，他从念佛入门。啊，他能成就，说明我们每个人都能成就，只要老实念。啊，本无动摇非常重要。啊，这四句都是介绍自性的体现，幕后一句是自性的起用，能生万法。宇宙从哪来？不是神造的，是自性变现的。自性怎么变现？随着念头变现。所以说，一切法从心想生，想什么现什么，想天堂现天堂，想地狱现地狱。现在人想什么？想地狱，
念念跟地狱都相应，所以把这个社会变成地狱，不能不知道，佛法不是假的。啊，他们想地狱，我们想天堂，好啊。我们境界就不一样啊，像地狱，地狱境界现前；像天堂，天堂境界现前。啊，像极乐世界，极乐世界现前。啊，所以万法是自性生的，是自性现的，万法就是自性。自信就是万法摆在我面前，你都要认识啊，事情就好办了啊。认识他是自信，再遇到善人诸佛菩萨恭恭敬敬的，好啊，我们跟他学习。遇到恶人，恶人也是自性变现，只是一个觉悟，一个迷惑。我们通通了解，我们对他的心是一个心，真诚恭敬。对佛如此，对无间地狱众生也如此。啊，为什么？他本来是佛，只是现在迷了，迷得太重。啊，造这么多恶业，现的境界，地狱境界是他自己不善的业变现出来的。那极乐世界是阿弥陀佛善业变现出来的，一点都不奇怪呀、啊。善与善相应的，恶与恶相应的，啊，我们必须把它搞清楚，搞明白。慢慢就觉悟了，觉悟的方法很多，不是一个方法，八万四千，无量无边啊！哪个方法，只要你用得妥当，用得当，都能觉悟。宗门的例子很多，开悟不是定法，没有定法。啊，但是与定有关系。定越深，缘就越殊胜，就是机会就多。不定什么机会，给你碰到了，一下豁然大悟。啊，这些我们在祖师大德传记里面可以读到，可以能体会到。啊，他功夫将要成就时，遇到缘啊，或是人家说一句话，或是看到飞花落叶啊，看到这个天气变化，就突然开悟。的定功啊，所以住大乘者，住是心的，心要住在大乘，大乘是大心量，心量小了不行啊！我常常劝人。在我们今天这个社会，起心动念都要想着整个地球啊，不能想局部，局部解决不了问题，只有把问题搞得更糟啊。今天地球上的毛病，总的根源就这一个，心量太小，自私自利，人人都自私自利，就发生冲突。
就发生矛盾，就有斗争，就有战争。那战争斗争能不能解决问题？解决不了问题。尤其现在这个时代，如果战争引发为核武战争，整个地球毁灭了。头脑清醒的人不会干这个事情，迷惑颠倒就很有可能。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